大家好，我是讲书人。今天我要给大家讲一个非常神奇的故事，关于卵生人。你们知道卵生人吗？就是从大里出来的人。你们可能觉得我在开玩笑，人怎么可能从大里出来呢？人不都是从妈妈肚子里出来的吗？但是你们错了，世界上真的有卵生人存在，而且他们还活在我们身边。不信，那就听我慢慢道来。我们都知道世界上有很多种动物，有的是胎生的，就像我们一样，有的是卵生的，就像鸡鸭鱼虾一样。胎生动物要依靠母体提供营养才能长大，卵生动物要依靠蛋壳保护才能孵化。这两种方式各有利弊，但是一般来说，胎生动物比卵生动物更先进，更适应环境。那么问题来了，为什么会有卵生人呢？难道他们是退化了吗？还是说他们是另一条进化路线上的产物呢？其实关于卵生人的传说，在很多古老的文化中都有记载，比如在中国古代的《山海经》中，就提到了一个叫做卵民国的地方。这个地方的人都是从大里出来的，而且他们还崇拜神鸟。除了卵民国外，在《山海经》中还有一个叫做羽民国的地方。这个地方的人虽然也是从大里出来的，但是他们长了一对翅膀，可以飞翔在天空中。这些人被后世认为是仙人，因为他们掌握了飞行这种神奇的技能。不仅如此，在其他国家和民族的神话中，也有类似的记载。比如在希腊神话中，爱神俄罗斯就是从一枚金蛋中诞生的，而在埃及神话中，天神努特和地神盖布也是从金蛋中分裂出来的。就连中国古代的盘古也是从一枚混沌之蛋中破壳而出的，这些都说明在很久以前，卵生可能是一种普遍存在的现象。那么现在呢？现在还有没有卵生人存在呢？答案是肯定的。最近有几名意大利考古学家，在印度尼西亚婆罗洲的热带雨林中发现了一个惊天秘密，他们在一棵巨树下面发现了一枚巨大无比的蛋。这个蛋有1人多高，看起来像是恐龙蛋，但是当他们把这个蛋带回实验室，用 X 光扫描后就惊呆了，因为这个蛋里面竟然有一个人形生物，这个生物有头有脚，有手有眼，就像一个婴儿一样。难道这就是卵生人的蛋吗？难道卵生人真的存在吗？为了探寻真相，他们又回到了热带雨林中，没想到他们竟然遇到了一群奇怪的土著。这些土著全身赤裸，只有一颗大牙，像象牙一样从嘴里伸出来。他们的身高只有1米多一点，看起来很原始。他们住在树上，用树叶和青草搭成巢穴。他们的语言也很奇怪，像鸟叫一样吱吱喳喳。他们对外界很好奇，也很友好。他们还拿出一些大蚯蚓来请客人吃，那是他们的主食。当考古学家跟着他们来到他们的家时，更是惊讶不已，因为他们看到了很多女性土著正坐在一个个白色的巨蛋上孵化，而在一个角落里，一个婴儿已经从蛋壳里钻了出来。原来这些土著就是卵生人啊！他们的生殖方式和鸟类一样，先生下一个蛋，然后再孵化出一个婴儿。这个过程要花费9个月的时间，和胎生人类一样长。只不过胎生人类是在母体内发育，而卵生人类是在母体外发育。考古学家们觉得自己发现了一个新大陆，赶紧把这个消息告诉了世界。但是没想到，世界上的人都不相信他们。有的说他们是在撒谎，有的说他们是在做梦，有的说他们是在幻觉。但是考古学家们坚信自己所见所闻都是真实的。他们认为这些卵生人类可能是上古时期人类进化的另一条路线上的产物。也许在很久以前，所有的人类都是从大里出来的。但是后来由于环境的变化和自然选择的作用，胎生人类逐渐取代了卵生人类，成为了主流，而卵生人类则退居到了偏远的地方，与世隔绝。当然了，这些都只是考古学家们的猜测，并没有确凿的证据。也许卵生人类真的存在，也许只是一个巧合或者一个误解。但不管怎样，这个故事还是很神奇，很有趣吧？你们觉得呢？如果你喜欢我的故事，请给我点赞和评论吧。我是讲书人，我们下次再见。